有练吗？啊？试试看，不是可以的话，我去摸，可以我去摸看嘛，提看，从脚底先到小腿，来练练看，来你也来试试看，很简单，很简单也很难，你就站在这边。感觉你要把你自己脚底啊，把你自己脚拉上来，离开地，拉上来，你去体会你的身体会有什么样的力量产生。你不要做任何事情，你不要想要怎么做，哎，不要想要怎么做，你就是站在这边，你就是要让你的脚离开地，提起来。离开地，觉到那个收束感的时候，你跟我讲，跟我讲，我去摸看。你知道我讲的扩张感跟收束感吗？嗯？我可以摸摸看吗？啊？不是，我是不是可以摸摸看？我是不是可以摸？啊，行吗？行，好好，来，你坐，把腿提起来，不是，脚不要动，脚不要动，重心也不要动，重心也不要动，通通不要动，从脚底开始。来，再来。来，再来。你重心不要偏。来，哎，像一点点，像一点点，再来，再增加，脚不要去动。来，再来，不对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就是还是一样，像我刚才讲的，你要从骨，要从骨开始，要从关节开始。你来摸我的，你摸我的腿，你摸我的腿，这里，哎，你可以这样摸，从脚底开始哈，是一个这个力量。你看，我要让脚离开地，它必须是一个这个。有体会到吗？这个力量太难啊，了，比较难的。很难啊，不会啦，我们身体都一样。来，谁可以？有体会吗？没有。嗯，行吧，我看。哎，有。有，再来，再来，收束，再来，让这个力量往上走，这个不好了，哎，有没有？啊，不是，你到后来就变成为这个了，
前面那个是对的。那边是有松松的。对，再把松松的再拉拉起来，对对对对对。啊，你就维持到这个，然后增加那个力量，就会往上走。再刀，然后就会拉的，不是背那边有打印了。你又要往背走，啊啊。跨一步，前面跨一步，重心在前，把前脚提起来啊，还是一样，你的重心不要往后，不要往后，就在前面，把前面要把它拿起来，拿起来，你会那个力量会起来到你充满了以后，那个力量哎起来了，啊起来，起来一点点就好。好，重心不变，把脚跟先拿起来。都不要变，你不要变成这样子拿哈，你不要变，不要动膝盖，不要动脚踝，你就在这个位置上面试着把脚跟先拿起来，其他都不要动，脚跟先拿起来，然后再慢慢往前面拿，往前面拿，往前面拿，要注意不要往前推，不要往后坐，脚跟先拿。拿脚跟也需要很大的力量，你很轻易拿起来就错的。不要用膝盖，不要动膝盖，不要动膝盖，就这样拿。先求稳定，有体会吗？那个力量，哎，对，脚跟这个力量对了，力量对了，但是我抬不起来，没有关系嘛，你先慢慢脚跟，然后再稍微往前一点脚心，然后慢慢。对。